次靠近我，听我慢慢诉说心底多少伤心话。能不能再一次靠近我，一起走过从前，再把青春说一遍。大家好，我是张克凡。使用鲜脆胶增加饱足感，促进身体新陈代谢，饭前两颗好轻松，相信自己可以更好，我可以，你也一定做得到。